心无国界。行吧。啊，来了。啊啊！马蒂，雨真的有够大，这大雨下多久了？下好多天了，害我都不能出去玩。哎，我这次去柬埔寨出差，那边也是大雨不断，灾情很严重。啊？你赶快回来了，好险我们不住在柬埔寨。耶，雨终于停了，谢谢晴天娃娃。啊！怎么会？妈咪，爸比怎么了？哎，这一次柬埔寨水灾，虽然爸比公司的工厂没有损失，但是很多人的家都被冲走了。听说柬埔寨情况不太好，很多人失踪，留下年幼的小孩需要帮助。我想举办一个义卖捐款，为他们做点事。柬埔寨水灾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啊？我们又不住那里，干嘛捐钱给他们？虽然柬埔寨距离我们好像很遥远，但是很多人在受苦，我们应该要发挥同理心和爱心，帮助他们。弟弟要吃什么啊？阿姨，请给我一碗面。好的，请坐，面马上来。柬埔寨连日豪大雨，造成严重水灾，而且大雨并没有停止的迹象。许多孩童在暴雨中失去了亲人，也失去了挡风避雨的家，只能栖身在临时避难所。来，汤哦，小心吃。阿姨，我忘记带钱了。没关系啊，面阿姨请你吃。谢谢阿姨，我再拿钱来还你。没关系啦，先吃先吃啦。好香哦！刚刚电视上的那个男孩好像跟我差不多年纪耶。我在这里吃面，但是他却没有东西吃，还失去了家和家人。你好啊，我想要捐款。嗯，你是面店的老板娘阿姨，谢谢你昨天请我吃面。弟弟是你啊，阿姨你也来捐钱啊？对呀，阿姨是从柬埔寨嫁到台湾的，这次水灾这么严重，却没有办法回去，只好啊捐钱尽一份力量。真的很谢谢你们大家举行义卖捐款，一起帮助我的家乡。没有啦，我爸爸说要有同理心，互相帮忙，就像昨天阿姨也帮了我一个忙啊。阿姨，我妈妈说不可以让你请客，我要把面钱还给你。这样啊，那你帮我捐给灾民好吗？我带我的家乡谢谢你们。哎，
你们快来看，上次义卖所得和捐款已经帮柬埔寨灾民盖了好几间组合屋了。原来我们真的有帮到忙哎！当我们过着平安快乐的每一天，或许在地球的另一边，有人失去了亲人和家园，我们可能不认识他们，也不会说他们的语言，但是爱心是没有国界的。当他们需要帮忙时，让我们发挥同理心，一起付出爱心吧。